这一段时间地震不断，很多民众其实都很害怕。但到底哪一款地震警报的 App 最实用，也成为热门话题。除了叫做台湾地震速报的 App 之外，另外还有一款的开发者竟然是一位高3学生。他们不止架设监测网站，还自行开发地震仪，甚至跟气象署签约。 只要遇到强震，荧幕上就会显示地震数据，还会发出警告声响。地震频传，民众心嘎嘎。各种地震速报的 App 近期下载量暴增，其中一款 App 的开发者竟然也只是个高3生。今年17岁的林瑞就读桃园复旦高中3年级，因为对地球科学很有兴趣，于是几名志同道合的伙伴组成研究团队，开发研究出地震仪，建置网络监测平台。它回传回来的这个地震波形判断，去算出它震央在哪里，那它的规模大概是多少？ 自行研发的小小地震仪分别放在全台136处，光是花莲就有13个测站，可以在地震发生后平均5到7秒的时间就把地震震度资讯回传。而他们甚至与气象署签约，更参加403地震的研讨会。我们有跟气象署去做合作，然后我们在签约的过程当中，就是有提到说我们是有义务气象署所提供地震预警发布给大众。年纪轻轻的高中生发挥长才，开发推出地震速报 App， 不只可以及时关心台湾地震动态，也让民众在地震来临前先一步做好防范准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